这个耶和华所定的日子里面，跟大家一起来敬拜赞美我们的上帝。上帝他留下他的平安给我们，他留下的平安不像世人所留下来的平安，他留下的平安是使我们不忧虑不惊慌的这个平安。就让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来敬拜赞美他，赞美之泉。
神的带领之下能够来彰化工作。其实我从小就是一个非常忧郁的女孩，那每天呢就是愁容满面，然后每天都会想哭，然后一直不晓得说我人生的价值在哪里，我也不晓得说为什么我会来到这个世界上。那直到呢有一天，在我高中的时候，我遇到一个姐妹，那个姐妹当然我们都是在澎湖，那她就问我说，你有没有听过耶稣？那我就说有啊，以前有听过，可是我就只知道说他是一个人。那他说，你要不要来教会来看一下耶稣是谁，来认识耶稣，然后你就可以认识你自己。那我就在他的邀请之下，我就跟他一起到了教会。那是我第一次知道说，原来耶稣他是上帝的独生爱子，他被拆开在世界上赐给我们。所以呢，我就在那时候决志信主，我也在高中的时候就是毅然决然受洗。那神就一路带领我，曾经我认为说我连高中都念不下去，那时候就是忧郁到想要休学，甚至也真的休学了。可是神他仍然带领我，一路让我念完高中，念完大学，念完研究所，然后又把我带领到彰化。那虽然说我的人生在那之后不是一帆风顺，还是会遇到很多困难，可是我知道说，在发大洪水的时候，在我人生当中起大风浪的时候，有耶稣基督在我的船上，他是我的船的掌舵者，只要有他在我的船上，我就不害怕，而且只要有他在我的船上，我就能够面对我人生许许多多的风浪。感谢主，我知道主他能够更新我，即使我们在挣扎的时候，我们仍然要学会如何的交托，如何的放手，让神当我们生命宝座上面的掌权的王。好，那我们大家一起来唱这首歌《全新的你》。
信耶稣，就可以造一个全新的我们。Amen.